男人走进了制毒工厂，他穿着防护服在工厂内查看。起初他只认为毒枭老谢只是贩毒，没想到对方还制毒，此人一直是警方的抓捕对象。而在他逛工厂的时候，毒枭这边已经进行了交易。在确认毒品没问题后，男人的老大又询问毒枭，打算让男人做点什么。谁知本来在弹琴的毒枭却突然将东西摔到了地上。怎么了？不高兴了？老头还以为女人生气了，结果生气的是毒枭。很快他安慰毒枭不要在意所谓的钢琴，毒枭这才缓过了神来。原来他是个变态，时不时就会发疯。他明知道男人是警方的卧底，却还是把男人带了过来，还让对方查看工厂。等男人看够之后，他才正式跟男人见面。上等的食材往往只需要最简单的烹饪。毒枭说制毒不难，难的是如何管理，而他的目的则是让男人帮忙出货。可这里有个不成文的规矩，